第一个问题哦，就是因为八月号的台北 Worker 的主题是夜生活，夜生活脱离好久了。分享一下平常晚上都在干嘛？其实曾经也有喜欢过夜生活的那种风情跟风味，因为其实晚上都会让人家有那种 relax 的感觉，然后跟三五好友都会来像这种酒吧，然后喝喝小酒啦，喝喝咖啡，聊聊心事啊，其实就是这是一个蛮奢侈的晚上时间。那我觉得如果大家喜欢夜生活的话，可以看台北 Worker 里面有介绍很多很多很棒的地方。那比如说像去阳明山的后山啊，有像五顶山这类的地方，你可以晚上还可以享用美食，然后它有很棒的 cocktail 等等之类的，你可以一边吹着夏天的晚风跟凉风，然后一边享受月光。